新竹縣的華山鄉又閣要分現金啊！自舊年底一個人分5000塊的生活補助金了後，這回呢是宣布今年7月會閣分第2屆的5000塊。因為頂日啦宣布要來分這石油補助的關係點，是因為有1000多人來刷戶口，互人質疑講這是為着年底的選舉。今嘛新竹地檢署已經主動分案調查。聽到告知通好領，華山民眾攏笑嗨嗨。新竹縣華山鄉按算今年7月要第2擺發現金，只要佇今年5月初4進前，戶口設佇華山鄉的鄉親，每一個人攏會當領到5000塊。這擺是華山鄉最近這6年來第10擺發現金給在地人。當然是很好啊，對我們都很有幫助啊。他發表示他國家財政很好啊。老人家常常其實收入也都常常不穩定，如果能夠有一個5000塊。然後來就是激勵一下，我覺得其實對老人家心裡都蠻開心的，很高興啊！政府體貼我們這老百姓啊。鄉長指出，華山鄉人口大部分攏是65歲以上的時代，有不少攏是退休，也是弱勢族群。面對石油甲民生用品起價壓力，鄉公所希望透過補助來減輕大家的生活負擔。今年呢，主要是因應這個伊朗和伊拉克的以色列的這一個戰爭至少就是說，我們汽油漲價的這個差價，以及電費漲價的差價，每一戶我們大概1個月有1000多塊的補助。鄉長強調，這擺補助經費是來自鄉內年度盈餘，因為有剩，所以絕對袂影響到基礎建設。另外，同款是發錢的關係點，頂禮拜宣布，只要佇5月29進前，戶口設佇關西，就有資格領到錢，造成5天內有1300多人把戶口刷去關西。因為年底準備要選舉，也引起外界質疑。新竹地檢署已經主動分案調查，要來釐清敢是有人是假設戶口來領補助，甚至是要影響選舉的情形。記者杜君和新竹報道。